大家好，欢迎到 SyS Mandarin 来。今天我们会学一首中文歌。Today, we are going to learn a Chinese song. 这首歌的名字叫好大一棵树。好大一棵树。好，一棵树就是 a tree, 一棵树。好大一棵树就是很大一棵树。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like, and hit the bell for future videos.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for our video. 好，那现在我们就开始吧。First, I'm going to explain each sentence in the lyrics. Then, we're going to read the lyrics without pin provided. 好，那现在我来讲一下每一句话的意思。头顶一个天，头顶一个天，头顶一个天。好，我们来看一下，头就是 head， 头顶一个天，顶 can mean top. For example, I can say 山顶 means the summit, the top of the mountain. 山顶。顶 can also be a verb. It means to carry on the head. 顶。For example, I can say, 他头顶一只水桶。他头顶一只水桶。She's carrying a bucket on her head. 他头顶一只水桶。好，水桶就是 bucket. 一只，只 is a measure word for bucket.一只水桶，好，他头顶一只水桶，头顶一个天，一个天，天 means sky， 头顶一个天，脚踏一方土，脚 means foot， 脚，踏 means to step on， 踏。For example, I can say, 他脚踏故乡的土地。他脚踏故乡的土地。She's stepping on the earth of her hometown. 他脚踏故乡的土地。好，故乡就是 hometown, 土地 the earth. 好，他脚踏故乡的土地。脚踏一方土。好，土就是土地。The earth, 一方土 it means a piece of land. 脚踏一方土就是树，脚踏一方土。风雨中你昂起头。好，我们来看一下风雨中，风就是刮风。雨就是下雨，在刮风和下雨的时候，好，就是风雨中，你昂起头，昂起头。好，我们来看一下昂起头。好，那昂起头就是 hold one's head high， 昂起头就是抬起头，头抬得很高，就是昂起头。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昂起头，非常自豪。他昂起头，非常自豪。She's holding her head high, very proud. 他昂起头，非常自豪。好，我们来看一下自豪。好，自豪就是 proud. 他做得很好，所以他对自己很满意。他很自豪。好，那他昂起头，非常自豪。好，那我再来读一遍。风雨中你昂起头。冰雪压不服。冰雪压不服。冰雪压不服。好，那就是冰和雪都压不服。好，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就是雪，树上。树枝上有很多雪，冰雪压不服，压
压就是 press， 压，不服，不服就是 not give in to， 不服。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不服，不服。虽然他输了，但是他不服。虽然他输了，但是他不服。Even though he lost, he didn't give in. 虽然他输了，但是他不服。好，那我再来读一遍。冰雪压不服。好大一棵树。好大一棵树。好大一棵树。好，那这个也是这首歌的名字，叫好大一棵树。好，好大一棵树就是很大的一棵树。那这个棵也是 measure word for trees， 一棵树。好，好大一棵树。任你狂风呼，任你狂风呼，任你狂风呼。好，我们来看一下，任就是No matter， 任，不管。好，那任你狂风呼，狂风，狂风就是 wild wind， 那狂就是很大，非常非常大的风，我们就可以说狂风。呼，呼就是狂风在刮的时候的一种声音，我们就可以说是呼，呼。好，那我们再来读一遍。好大一棵树，任你狂风呼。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好，我们来看一下绿叶，绿叶，那叶就是叶子，叶子。好，那这个就是树的叶子是绿色的，所以我们会叫它绿叶，绿色的叶子。好，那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留下，留下就是 leave something， 留下。那我们可以说他给他留下了一封信，他给他留下了一封信。 She left a letter to him， 他给他留下了一封信。好，那在这里呢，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留下多少故事，故事就是 story， 故事，多少故事，在这里是很多故事的意思，在绿叶中留下很多故事。好，我再来读一遍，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有乐也有苦，有乐也有苦，有乐也有苦。好，我们来看一下，有乐，乐就是欢乐，有欢乐也有痛苦。好，苦，苦 bitter or pains。 好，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药都会有点苦，药都会有点苦。 medicine usually is a bit bitter。 好，药就是 medicine， 都会有点苦，有点 a little bit。 好，药都会有点苦。那有乐也有苦，那这个苦在这里是痛苦的意思。欢乐你不笑，欢乐你不笑，欢乐你不笑。好，那欢乐，欢乐就是 happy， 欢乐。好，那我们可以说房间里充满了欢乐的笑声，房间里充满了欢乐的笑声。 The room is full of happy laughter， 房间里充满了欢乐的笑声。好，那房间里 in the room， 充满 full of， 充满，充满了欢乐的笑声。好，那欢乐 usually is used to describeatmosphere， 欢乐，欢乐的笑声。欢乐你不笑，笑 means smile， 欢乐你不笑，痛苦你不哭，
痛苦你不哭，痛苦你不哭。好，我们来看一下痛苦。痛苦就是 painful， it's an adjective， 痛苦。好，那我可以说他的心里很痛苦，他的心里很痛苦。He feels painful in the heart， 他的心里很痛苦。好，那我们刚才说了苦 means bitter， pains， 好，痛苦就是 painful。 好，那如果我只说痛，痛 means hurt， 他头痛，他头痛。 He has a headache， 他头痛。我也可以说他头疼，他头疼。好，他头痛和他头疼都是一样的， They are the same， 他头痛，他头疼。好，那 in this situation I cannot use 痛苦， I can only use 痛，他头痛 or 他头疼。好，那我们再来读一遍，痛苦你不哭。洒给大地多少绿荫，洒给大地多少绿荫，洒给大地多少绿荫。好，我们来看一下洒，洒就是 to cast， 洒。好，那 for example I can say 撒种子，撒种子。好，种子就是 seeds， 撒种子。好，撒给大地多少绿荫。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绿荫，绿荫就是 sheets， 绿荫，绿荫。好，那 for example we can say 他坐在绿荫下休息，他坐在绿荫下休息。 She is sitting in the sheets resting， 他坐在绿荫下休息。撒给大地多少绿荫。好，那这个多少绿荫在这里就是很多绿荫的意思，撒给大地很多绿荫。好，那我再来读一遍，撒给大地多少绿荫。那是爱的音符，那是爱的音符，那是爱的音符。好，我们来看一下音符，音符就是 notes。 好，那这个就是音符，那是爱的音符。风是你的歌，风是你的歌，风是你的歌。云是你脚步，云是你脚步，云是你脚步。好，那这个就是脚步，云是你脚步。好，脚步，脚步就是 steps， 脚步，脚步。好，那我可以说我听到外面的脚步声，我听到外面的脚步声。 I heard footsteps outside， 我听到外面的脚步声。好，外面，外面就是 outside， 我听到外面的脚步声，声就是声音，脚步声。好，那我再来读一遍，风是你的歌，云是你脚步。好，那云是你脚步就是你的脚步，那在这里这个的 is skipped， 云是你脚步。无论白天和黑夜都为人类招呼，无论白天和黑夜都为人类造福，无论白天和黑夜都为人类造福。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无论，无论都，无论都， no matter， 无论都。好，那 let's look at the example。 无论上午和下午他都很忙，无论上午和下午他都很忙。 Usually when we use 无论， it goes with 都，无论都，无论上午和下午他都很忙。好，那这个是无论白天和黑夜。好，白天，白天就是 daytime， 和黑夜，黑夜就是 night。 无论白天和黑夜
无论白天和黑夜都为人类造福。好，为人类，为 means for, 人类，人类就是 humans。好，为人类造福，造福，造福 means to bring prosperity, 造福。好，那我们可以说树为人类造福，树为人类造福。好，那我再来读一遍，无论白天和黑夜都为人类造福。好大一棵树，好大一棵树，好大一棵树。好，这个还是也是这个首歌的歌词。好，好大一棵树，绿色的祝福，绿色的祝福，绿色的祝福。好，我们来看一下祝福，祝福就是 blessing, 祝福。好，那因为这个树是绿颜色的，所以是绿色的祝福，绿色的祝福。好，那 for example we can say, 这是一个美好的祝福，这是一个美好的祝福。 This is a good blessing, 这是一个美好的祝福。好，那我再来读一遍，好大一棵树，绿色的祝福。你的胸怀在蓝天，你的胸怀在蓝天。好，我们来看一下胸怀，胸怀就是 mind, heart。 你的胸怀在蓝天。好，那在蓝天，蓝天就是 blue sky, 在蓝天。你的胸怀在蓝天，深情藏沃土，深情藏沃土，深情藏沃土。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深就是 deep, 情 feelings, 深情就是 love, 深情藏沃土，藏，藏就是 hide, 藏。好，那藏沃土我们可以说藏 plus a place, 就是 to hide in what place。 好，那藏沃土就是藏在沃土里，藏在沃土里。好，沃土就是很肥沃的土地，沃土很好的土地。好，那 for example we can say, 他把日记藏在床下，他把日记藏在床下。所以藏 plus a place, 他把日记藏在床下。 He hid his diary under the bed, 他把日记藏在床下。好，那我再来读一遍，深情藏沃土，深情藏沃土。好，那现在我们来读一下歌词，没有拼音。 No. 好大一棵树，头顶一个天，脚踏一方土，风雨中你昂起头，冰雪压不服。好大一棵树，任你狂风呼，绿叶中留下多少故事，有乐也有苦。欢乐你不笑，痛苦你不哭，洒给大地多少绿荫，那是爱的音符。风是你的歌，云是你脚步，无论白天和黑夜都为人类造福。好大一棵树，绿色的祝福，你的胸怀在蓝天，深情藏沃土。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 That's for today, 希望你喜欢，也希望你会唱这首歌。 You can find the YouTube link for this whole song in the description below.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like, and hit the bell for future videos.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for our video. There are HSK 1 to 2, HSK 3 vocabulary video courses available at our website sysmandarin.com. They can help you with your Chinese vocabulary learning. 好，谢谢，我们下次见，再见。